大家好啊，今天来看一下汤姆·克鲁斯，他是1962年7月3号啊，巨蟹座，现在是年近60了吧，照样风采依旧啊。年轻的时候哇，确实帅啊，男神啊。下午3:06出生啊，在美国纽约。来看一下他的命格，壬水生在午火之月，夏天坐下寅木，日干偏弱。这命格，如果以传统的来看，就是中国人的视角的话，并不好这个不是说有钱没钱两个概念啊，以成就来讲的话，世界知名财富应该也是不错的，而本身啊财星特出来了，那当然好嘛，而且走的运能也不错这个都很好，事业的话反正不用多说，很不错，但是以家庭的角度来讲，这就差了一些了，这个家庭包括两方面，第一呢是原生家庭，就父母嘛，还第二呢是自身的婚姻嘛，这两点，自身事业的话，等下再讲啊，主要来看一下他的这个家庭吧，原生家庭好了，原因是本身啊四柱纯阳，就是年月日时都是阳的，财杀，相生，七杀比较重，这一点呢相对说差一些了，纯阳的人啊，尤其是男性。就脾气会比较火爆，再加上这个就性子比较急啊，戊土为七煞，这更加了加强了这种气势，所以这样的人呢，这种脾气会比较的火爆一些就是有的时候就脱口而出容易伤人啊。他从事的职业呢是演员，而且是动作戏的演员这点倒还好，就类似于这个我之前所讲的。也适合做这一类的动作演员运动员或者说军人警察这一类武职会更好。为什么？他动作嘛，代表说这个他发泄能量的，往外的散的会好一些那个能量不散发出来一定会不伤自己就伤别人嘛所以这样的人会受伤。当然，这个受伤多数指的是这个外伤的脚啊、手啊，容易扭到、伤到了因为这个本身职业的关系嘛，这也正常好，这是一个，这是从人际关系来讲，他这个很难与他人相处的很那个和睦的，比较的缺少一些这种柔和好，这无所谓了。原生家庭的话呢，一看这个财比较重，寅申冲，申金为母亲嘛，财为父亲。刚好呢，一个火克金这个明显的话，父母不感情不和，多数是离婚的。在美国的话，那多数就是离了。在中国的话，要考虑到那个年代这个你说，如果在中国说他62年出生的，他的父母那肯定是23几年的、40几年的。你说他们离，这可能性大吗？绝对是不大的最多是感情不和嘛或者说吵架不休了。在美国的话，可以断离婚必然的。父母离异嘛，这也不是说看到这个离异我才这么说，要结合这个大环境来说，社会背景脱离了社会背景，这个你要去讲，那肯定讲不准的所以有的人经常所说的有所谓的天才，什么物理天才，二十几岁的20几岁的，就好像是拿诺贝尔奖的怎么样的，也没有，我不懂但是没有听说过有什么文科的天才，说历史的天才，说什。18岁、20岁的，这不可能的嘛！这需要这个积累的，这个也是好，题外话，你看这父母的嘛，然后看个人的话呢，这财本身一二两个，财为女人嘛，寅木暗藏着这个丙火那四个财了，所以他的感情呢，本身就是会有多段的多段恋爱嘛，再加上夫妻宫又是对冲那离异吧，离也是离婚的，那必然的，这是。那最起码他离婚也就离了不至于说是，像中国不像不举中国了，反正，有的人这个偷情的怎么样了，出轨了，那这都不至于吧不和嘛，这就分开好了嘛，对吧？这个这点倒是可以的个人婚姻来讲肯定是不好的，所以他长得虽然很帅很多女生心目中的男神是这个不管是，中国的30多岁的、40多岁的，好像都感觉就是帅，但是这样的人是不适合结婚的，不适合结婚的，不仅仅是这个
脾气的问题，还是有一点的是命里带有马星啊，这个冲啊，印星代表家庭，它的这个必然会和家庭有点脱离啊。你说因为工作原因嘛，当然也算，而且呢是这个一旦是这忙于事业居多了，家庭的这个聚少离多啊，那对这个妻子啊、小孩啊，可能就是缺少一些这关怀吧。所以长得虽帅，适合恋爱，不适合结婚啊，这样的人啊，所以讲这个，人的不是说怎么样，而是讲反映出一些，社会上的一些那个现象吧。哎呀，一定要找一个什么什么多少帅的啊，那确实啊，找帅的当然好了，但有的人啊，他就不适合结婚，这样的人就是啊，就是他的这个婚姻肯定好不了啊，几段吧，应该。至少有两段吧，看也不用看也知道。没有吗？个人生活、婚姻的话，哎呦，一段两人离婚，第二段，现在是第三段了吧？2012年，应该是三段婚姻了吧？好，这是不好的嘛？那好的一面呢，就是事业吧，原因是这个印星嘛，印代表的是一种名声啊、名望啊。他走的是西方经济，一直以来都还可以啊，所以是年少成名啊，出演的很多啊，非常有名的电影啊，《壮志凌云》啊，还《碟中谍》吧，对吧？《碟中谍》看过，都非常的不错啊，知名度很高。以这个来讲的话，过去的就不来多讲了，2017年、2018年啊，这种尤其是2017年吧，子午相冲，啊，不对，2017年是丁酉年。在这部运上，申酉半会金，金木相战。一般来讲，2017年不好啊，多数是受伤的，有没有啊？没有吧？这个是他的粉丝，百度下就知道了啊。百度不透啊，2017年一定不好啊，丁酉年这种年份，受伤不是受伤，那就是，因为有这个背合相。好不了啊！一般来讲，破财的、受伤的，容易有这方面的，或者开车容易有车祸的，2017年吧，之后的发展的话呢，好像这个感情的话就算了吧，我估计年老反而是一种孤单的相，啊，年老反而这种孤单的相，因为这个申金啊，它是一个偏印，偏印就是孤单的，偏向于宗教命、宗教一类的，啊，有点孤独的，而且是领马星的话，所以。多数倾向于这方面的，啊，以这个发展的话，好像没什么好说的啊。现在知名，拍的戏很受欢迎，粉丝很多啊，好像挺好。但是以家庭的这个观念来讲的话，比较糟糕啊。那明年怎么样呢？明年是壬寅年吧？壬寅年，本命年啊，三个复印之相，所以22年是非常不顺的。原因不顺在哪里呢？一定是容易出问题的，啊，一冲的嘛，马星一冲啊，这个，多数在工作方面吧，出状况了，状况百出，还有身体容易出问题，容易身体吧损伤嘛，啊，要么生病了，突发的状况会有，啊，因为还有这些状况居多，而且是这钱财的损失，所以2022年是非常糟糕的，最差的应该是在年初吧，哈，春天，但2022年整体来讲是不平静的，啊，2020年也是啊，子午冲嘛。哎，好像这个讲的比较少啊，因为知名的嘛，没什么好说的，只是22年非常的糟糕，23年才能换运，所以整体来讲，哎，22年状况百出，希望他顺利吧，男神啊，不老男神嘛，也衰老了，年近60，哎，好吧，希望他顺利。